真来了，跑，俺跑。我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好，老板。哎，你好。您这儿钓鱼怎么收费啊？我们这里钓鱼是250个小时。250个小时，里面都有什么鱼？我们这里是混养的，都有。这边呢就是混养区，这边都有，什么鱼都有，就是青鱼啊、翘嘴啊，因为我们是混养的。啊，那这个钓到的鱼是？渔获是自由的，就是你钓白白也是你的事情，你钓100斤也是你的事情。哦，可以带走。可以带走，都可以带走。哦，那老板，你看外面下着雨，今天天气也不好，能不能便宜点儿？你是不是那个上面那个网红豆豆啊？你肯定水平还可以的。不是什么网红，就是喜欢钓鱼。经常在钓鱼，水平肯定可以的。网红？有几个女网红会钓鱼的呀？都骗别人的。大哥，你说这话我就不喜欢听了。我们也是正儿八经钓鱼人，你可不能看不起女钓手啊！什么的？来，我们掐一场。谁怕谁，来就来。你说怎么玩？哎，你们如果要掐的话，我上个星期我们刚好弄好了，我们钓有一个 PK 舞台，哎，你们到我们那个舞台上面去掐，然后呢，我们那边收费呢是1000块钱一场，那么你们这个费用谁来出？谁输？谁出？可以啊，肯定他输。谁输谁出，就这么决定了，行吗？够的。看最后谁输，那就这么决定，老板。那你今天忙不忙？不忙能不能给我们当个裁判？可以的，没问题的。这样公正一点，公平一点。没问题。好，别啰嗦了，要掐赶紧走吧。省得耍赖，那就行，老板。好，走，赶紧。哎呀，小怕菜，看咱俩今天谁能赢。走，上擂台。行。我坐这。什么？我坐这里。你坐这儿，你可会选呀？这大边位置，我还想坐这儿呢。那我也想坐这儿，怎么办呢？你说吧。石头剪刀布，一把定输赢，谁赢了谁坐这儿，输了的。来，怕你吗，小怕菜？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靠边。哎，就给你了，这位置。我自己挣的好不好？哎呀，好，给你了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快了。快准备，快了。老板，我想问你一下，就是你们这里面钓什么鱼会快一点？因为你们如果说钓重量的话呢，青鱼肯定是重量大一点，但是我觉得你们比赛时间不是很长哦。我知道。哎，那个玉米你这儿有吗？我这玉米还有一点在那里，钓也放在那里的。行，那你一会儿拿给我，你看多少钱我再给你。好的，没问题。OK。谢了。哎，豆豆，那玉米放这里啊。行，好嘞。今天的规则是这样子啊，我们是6.3米的竿，然后总长不能超过15米啊，2小时的时间，2小时之内谁的渔获多，谁就获胜。行，有没有意见？没有意见。没有意见，不能帮抄。好，可以啊，没问题。OK，好，赶快准备，马上开始。好。掐鱼只有2个小时的时间，我选用一个回鱼快一点的5H 的杆子，巧渔夫、雨战汉、鱼舞搂它。线组我今天用的是2.0的主线，1.5的子线，你们看，1.5米对折，钩距在50公分左右。今天的钓法呢是用双钩挂玉米，拌水调3目，钓3目，把铅皮往上推，推到浮漂座的下面，打全飞铅，钓行程，再往上推。赶紧先把玉米削一下，玉米要削碎一点，一半一半给它削2遍，这样的话在水里面它缓降的速度会慢一些。削好之后把这个汁水给捏出来，让它的味道更浓一些，诱鱼会更快一些。差不多了没有？好了。好的，那渔获给你们。好，那我就开始计时了啊。行。预备，开始。走你。前期赶紧先多打点窝子，先把鱼诱过来。打行程频率一定要跟起来，浮漂到位，如果没有口的话就拎起来重新抛。走你。好，锅料立马跟上。再来一勺。小把菜，
小心我今天给你打闭口啊！想给我打闭口，秤上见。嘿，网红看到没？上鱼了！这么小个小鱼苗，你嘚瑟啥？花菜。前面赢的是纸，后面赢的是钱，时间还早着呢。哼，鲢鱼一尾，瞧你嘚瑟的吧。给我 PK，你不行。这不行，看来窝量还是不够，多打点，把鱼先抢过来。再来，抢到我的窝子里。钓法也得改变一下，把浮漂往上推，再钓深一点，看深水有没有鱼，钓半飞先，下得更快一点。往上推，好了，频率要快，速度得跟上。走，你来了，正鱼！呦，稳住！哎呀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哟，这不得有2斤多3斤呀！哎呀，还飞呢！走你！哼哼，嘚瑟啥嘚瑟？正口12点钟方向，噔，看看，大翘嘴，看见没？这才叫鱼。入户，再来。看来下雨天鱼确实在底，频率得跟上。走你！又来正鱼，好，小趴菜，过来吧你！谁小派菜？波哥，回来吧你！哎，太漂亮！嘿，上了1条鱼，这不嘚瑟了吧？啊，哼。说了，前面钓的不是鱼，知道吧？最后赢者才算赢。看看大翘嘴一尾，入户，再来。我也要补窝了。那鱼，兄弟们，大哥急了啊！别打了，都涨水了都。把你那鱼窝里边鱼打过来。钓鱼是靠技术的，是靠打窝能钓到的吗？打闭口。来了，老弟，哥们儿，看见没？大白条，来吧，飞你！小翘嘴一尾，看看，进去吧。走你又来！哎呦！哎呀，不大，3斤多，稳住！来吧，小老弟，又一尾，想不嘚瑟都不行啊！来，瞧瞧，大翘嘴儿，入户，频率跟上，窝料跟上，走你！又来，哎呀，我去！来了，我的宝儿，扁鱼一尾。哎呦，这是学仰泳出身的吗？走你！这大锅盖，噔，入户，走你！哎呀，这条大，往回拉点儿，走你！哎呀，你看这拉的手酸了都，正口还12点钟方向。这个还挺大哈，进去吧你！哎呀，又给口了，哎，真烦人！没点实力就别说话嘛！哎呀，别往那儿去！哎呀，来，走你！漂亮！我这人气不行，气人行啊！又一个正口，噔，走你！送鱼，
大家看到没有？看见没？这就是我们女同胞的威武！不要小看我们女的，知道吧？小八仔，看，走，跑。瞧给你嘚瑟的，我这都狂拉半小时了，你这刚上第几条？看你嘚瑟的。哟，跑，炸，往里炸！跑，炸！大米跳一尾。小八仔，看到没有？50公分的特球，下护。来了，周瑜，漂亮！嘿，够鱼了，哥们儿！谢谢，哎呀，阿姨真棒，叫姐姐行吗？来了，大不大？好，小姐姐厉害，再来啊！又来周瑜。来了，漂亮！嘿嘿嘿嘿，看见没？我这啦啦队怎么样？牛不牛？好啦，小鸡好啦！走你，入货！终于，你这也不行啊！炸断线！你看这抄鱼都抄，哎，你看鱼都不想进你货，哎，漂亮！哟，漂亮！让你们吵的呀！注意站立。哎呀，北京，今天我看你不行吧？人家你看连杆的，你偶然一条，你搞不定。我不相信了，斗不过一个女的。阴盛阳衰啊，我估计。时间不多了啊，好，加油！这别这样，谁让你电鱼了？我切死你！终于，北京，你媳妇儿来了。哪呢？我看看。妈呀，真来了！赶紧跑！锤打，看我这艘小步伐，你干嘛？你搁那嘎达蹦跶啥？你腿不是一般的腿呀！呀，北京这哥们怎么跑掉了？那媳妇儿来了，把他给吓跑了。那你们这个调费谁付啊？他跑掉了，那调指定是你调的多，那你们两个是谁付啊？你都没付的。那我调的多，不应该我付啊？那这个东西，这是你们俩事情啊，我是提供场地啊，这调费指定要，那他跑了嘛，指定要你付了，是吧？好难过，这不是我要的那种结果。